鞭是古代武术兵器之一，有硬鞭和软鞭之分，两者一种稳准狠，刁钻损，一种杀法怪，死得快，抖手间便能了结他人的性命。九节鞭作为奇门的追魂冷兵器，是如何抖手夺命的呢？鞭的起源较早，在春秋战国时期就已经很盛行了。硬鞭属于短兵器械的一种，是古代将军打仗的一种常用兵器。历史名将尉迟恭和水浒中的呼延灼用的就是硬鞭。硬鞭也分单鞭、双鞭，一般都是一头粗一头细，多为铜、铁、尖木所制。软鞭则泛指由鞭头、鞭把、若干铁节或数节棒棍以铁环相连制成的兵器，归属软兵械。软鞭按鞭节可分为7节龙、9节鞭、11节霹雳、13节连环等多种型号，且以9节鞭为代表。另外，软鞭还可以用橡胶带、皮、麻、锁类等编织制成，如蛇形软鞭、台鞭、皮鞭等。此类鞭在技击上是以抽打为主，长度按需要而定，长的可达2丈，短的可至数尺。而9节鞭则以砸、扎、缠为主，用法灵活，不仅能从刁钻怪异的角度出现在敌人的眼前，而且在缠夺敌人兵器方面更是一绝。在缠夺敌人兵器的同时，挥手间就能夺取敌人的性命。当9节鞭作为暗器使用时，其杀伤力最为强大，令人防不胜防。9节鞭作为奇门冷兵器，具体有哪些特点？在古代是如何作为暗器使用的？现代的武术爱好者又该如何练习呢？9节鞭有软兵之母的称号，鞭身共有9节，其中间7节，鞭把1节，鞭头1节，每节中间都有3个套环和2个响环。从鞭头装饰看，9节鞭又分为秃头鞭和彩绸鞭。秃头鞭多用于实战，而彩绸鞭即是在鞭头后的连接环上系着鞭彩，这样舞起来既好看又美观，又使鞭能运行平稳，多用于表演和竞赛。9节鞭的长度因人而异，没有规定的长度，因为在武术界有着鞭是一根绳，全在缠得精的说法，因此鞭的长短也根据每个人的习惯和要求而定。而一般情况下，9节鞭最合适的长度是用鞭把顶住下颚，鞭头碰到地面为最佳长度。9节鞭的重量同样如此，也是根据习练者的身体素质决定的。身强体壮的年轻人可以选择重一点的使用，女人和老年人可选择轻一点的使用。9节鞭最适宜的重量一般在400克至600克。鞭体过轻，演练时虽然速度快，但显得轻飘，没什么威力，而且直棍式的鞭法很难施展出来。鞭体过重则会影响演练时的速度，而且极消耗体力，有些缠绕动作也无法完美的展现出来，得不偿失。所以在平时练习时可选用重鞭，以提高功力和耐力。到了比赛表演及外出携带时，则可以选用轻鞭。9节鞭作为软兵器的一种，它的使用方法其实和其他种类软兵器是一样的，主要的攻击方式都是抽击和抖击，因此9节鞭非常适合近中距离的打击。在距敌中距离时，可以通过舞动使鞭抡起，让力量达到鞭头，对敌人进行攻击。在距敌近距离时，则可以手拿鞭把和鞭头，直接抡起来当双节棍用，进行抽打攻击。软兵器有一个超级大的致命缺点，就是击中后的反弹，一个不好就有可能伤到自己。但是9节鞭就几乎不存在这种情况，因为软兵器越短越好控制。标准长度的9节鞭一般才1到1.3米，这种长度既能很好的控制9节鞭的反弹，又能发挥出9节鞭1寸长1寸强的优势。练习9节鞭的人一般都会拥有若干条长度重量不同的9节鞭，这一点和古代9节鞭当暗器时有异曲同工之妙，也可能就是这么传承下来了。9节鞭携带方便且隐蔽性强，在古代既能当主武器使用，又能当副武器进行暗算，但它也是有弊端的，因为9节鞭属于软兵器，虽然对刀剑等短兵器有着天然的克制作用，但是在面对长枪长棍时却很容易被缠绕，从而无法施展动作。所以使用9节鞭的高手一般都会随身携带不止1根9节鞭，标准配置是会携带轻、中、重3种鞭，数量多的能打9根，而拿9节鞭当暗器的人一般都是辅修，他们御敌时可以出其不意地用9节鞭困住敌人兵刃，然后用自己的主修武器砍飞敌人脑袋。
九节鞭的另一种用法是飞鞭，飞鞭一般要用重鞭，横飞时可缠敌人的双脚或脖颈。在古代战场上，九节鞭为步兵使用兵器，横飞可以用来缠马脚；而在江湖比武拼杀中，横飞可用来防止敌人逃跑。立鞭纵飞时，整个九节鞭有点像一个滚动的车轮，无论鞭把还是鞭头，只要有一头击中敌人，另一端一定能借势再次击中，从而形成双重打击。这也是九节鞭的诡异之处。在古代，九节鞭还有可能是毒鞭。古人习武是为了保命用的，因此在保命的手段上也是无所不用其极。一些人会对自己九节鞭的远端五节进行淬毒，只要击中一击就能决定生死。而想要把九节鞭当暗器使，首先你要学会藏鞭，毕竟是暗器，你总不能正大光明拿在手里让敌人看到吧。藏鞭可以藏于腰间，首先先将鞭的正中一节提起，由上而下插挂在后腰裤带上，继而左手握鞭，右手握鞭把，分别使两端弯捏一边结，接着将鞭头和鞭把放入两边的裤子口袋里，再穿上外衣，九节鞭就可以隐蔽地携带在腰间了。要注意的是，九节鞭在插挂在裤带上时不可以呈交叉状，不然出鞭可不利索。学会了藏，也要学会出，这样才可以快速进入战斗状态。首先，两手先插入口袋，把鞭掏出，接着只需向身体两侧分拉，鞭立刻就会离开裤带被拉直。这时，左手释放鞭头，右手挥鞭突然出击，或使抖击，或使抡劈，就可迅速投入战斗。现代武术爱好者想要练好九节鞭，可以选择先熟悉双节棍、三节棍这类兵器，它们算是九节鞭的一种基础。如果非要直接练习九节鞭，初学者可以选择小沙袋，用同样长短小绳记住来练习。等到动作熟练后，找到了感觉，再换九节鞭演练，或是选用木质九节鞭。木质九节鞭制作非常容易，把略粗于鞭节的木棒折成段，挂木窗的眼圈，拧入鞭节两端，然后用铁环连接起来即可。用沙袋或木质鞭进行初学练习是一个成功的经验，它既可尽快掌握九节鞭的技巧，又能避免误伤自己。九节鞭这款奇门追魂兵器目前深受广大武术爱好者的喜爱，演练起来快如闪电，既凶猛又潇洒飘逸，既能强身健体又能防身自卫，是一款具有很高武学美学且具欣赏价值的兵器。你喜欢这样的九节鞭吗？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。本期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